随着人们生活水平的提高，越来越多的朋友都喜欢上了旅游。旅游不仅能够开阔眼界，还能丰富自己的人生经历，很重要的是还能让自己的心情得到放松。现在国内游已经满足不了很多游客的猎奇心理了，所以他们开始出国旅游。越南这个国家大家很熟悉了，与我们国家相邻，因为距离比较近，而且物价也不高，因此吸引了不少的国人犯他们那儿旅游。可以说越南旅游业能够发展起来，很大一部分原因都是中国客流量比较大，再加上中国人喜欢购物，自然也就带动了当地的经济发展。但没想到越南回过头竟然翻脸不认人，取消了对华免签，而且一部分中国游客还遭到了当地海关的为难，甚至是拳打脚踢。最好的办法就是寻找别的国家来帮助自己进行建设。越南就曾经拿出来了600亿美元向全世界招标，为自己的国家建设高铁，可是最终这个国家却选择了日本，让他们帮忙给自己的国家进行建设，也不选择我们国家。但是现如今这个国家早就已经后悔了。日本答应越南耗时2年的时间，给他们建设一条时速200千米每小时的高速铁路。可是殊不知我们国家的高速铁路建设水平早就已经达到了他们的3倍还要多了。现如今我们国家的高速铁路随随便便拿出来一条，平均时速就要到达300千米每小时，相对比他们的那个速度来说真的不算什么。而且随着科技的不断完善，我们国家的高速铁路还在不断的进步。但是相信对于越南来说，就算他们真的建成了高铁，也很难会吸引到我们国家的游客前去旅游。毕竟200千米每小时的高铁大家都会觉得特别慢，从而就不愿意在路上浪费时间。相信这对于越南人来说，把高速铁路的建设项目交给日本，他们也会觉得非常的后悔吧。